最近这段时间，我们国内发生了很多的自然灾害，很多地方遭遇了百年难遇的洪灾。有的人家里辛辛苦苦一辈子盖的房子啊、买的车啊、或者开的店呀、都给洪水淹了，这个是非常的痛心啊！看到这一幕，作为一个中国人，我们也想尽自己的一点小小的力量，给受灾的同胞们一点小小的帮助。正所谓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，就是这个道理。我在国外做自媒体已经3年了，在这期间，我们王宇郎团队成员受到了很多爱心大哥们的帮助和支持。在大哥们的帮助下，我们也慢慢学会了要回馈社会，要积极的帮助别人。所以这几年我们也是一直都是这么做的，这么学习的。所以这几年期间，我们都尽了自己的一点绵薄之力，还是帮助了许许多多的人啊。比如说上次我们去孤儿学校献爱心，妹子们和我就是捐赠了5000块钱人民币，还加上其他的爱心大哥的捐助。那一次是给分生湾孤儿学校带去了10000多块钱的物资。这是我们国内有的地方遭遇特大洪灾，妹子们了解了这个情况以后，都主动提出说想尽自己的一份绵薄之力。他们就从自己的收入里面，一共是拿出了折合人民币1000块钱，就是交给我，说要帮助一下我们国内受灾的这个群众、灾区人民。然后我再拿出4000块钱，凑起来一共是5000块钱。今天中午的时候，通过支付宝，我的公益捐赠了出去。我想着上次我们在老挝这边分沙湾孤儿学校捐赠了5000块钱，这一次我们国内受灾，怎么样也不能低于这个数目。我也算是尽了自己最大的能力，去帮助一下灾区人民。我希望我们国内灾区在全国人民、全世界人民的热心帮助下，能够尽快走出困境，恢复生产生活，尽早过上幸福的生活。